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草。今天呢，我来装台7万的办公电脑。OK， 话不多说，现在我就开始来装机了。先把手套剪掉一些，不然不方便装机。现在我先把主板拆出来，华硕 ROG C81 主板。好，主板拿出来了。把需要的配件拿出来 ，U 盘、N.2 的螺丝、显卡支架拿出来，SATA 塔线、RGB 集线器、控制器的线，拆 CPU AMD 5950X 的 CPU。先来安装 CPU， 对准它的孔位，按着它扣下去。先来拆固态，先拆3970或 1T 的固态硬盘。先来拆2个30980或 2T 的固态。先来拆三星983 960G 企业级固态硬盘。拆4个吸数 18TB 的企业级机械硬盘。先来装 N.2 的固态，把这散热的膜给它撕掉。这个设计呢是不需要拧螺丝的，就这样扣过来啊，固态就固定好了。那把这膜给它撕了，可以给固态散热。装回去，对准孔位，锁上2颗螺丝固定它。先来装剩下的2个固态。先把这个散热的膜给它撕了，把固态插上去，散热片的膜也撕掉它，把散热装甲装上去，锁上螺丝固定它。先来拆内存，知奇皇家级 128G 的套装，32G 单根的3600频率，76的时序。内存两边都有膜，先把膜给它撕掉。好，膜撕完了。OK， 现在来插内存。把 N.2 的扩展卡也插上去。现在来拆散热器，猫头鹰 D15 的散热器，黑色版。散热器原装风扇，散热器的原装配件，把主板原装的先拆了。涂上暴力熊的硅脂。散热器的这个风扇先拆下来，这个保护的给它拿掉，对准螺丝孔位两边，然后把它拧紧，现在把风扇装上去，
散热器原装风扇是14芯的，装上去太高了，所以单独加一个12芯的风扇。先把风扇线插了。OK， 主板需要装的全部装好了，我先放一边。现在先把能拆的硬件全部拆出来，先拆猫头鹰风扇13个。这3个是14芯的，先来拆12芯的。OK， 风扇全部拆出来了，13个猫头鹰的风扇，先放一边。现在来拆电源，振华的1600瓦钛金电源。电源线得拿出来，它是16A 的。现在来插供电线，主板24拼的供电 ，CPU 的供电线。主板的辅助供电线，显卡的供电线，SATA 供电线，现在来拆显卡，华硕 ROG 3090猛禽显卡。需要的接口拔掉它，眼睛拿出来，先把眼睛贴上去，OK， 膜全部撕完了，给大家看一下。现在来拆机箱，海盗船1000D 机箱。先把主板装上去，现在来安装机箱前面的风扇。OK， 前面8个风扇装好了。机箱后面安装2个风扇，安装机箱上面的风扇。OK， 上面风扇也装好了，现在把电源装进去。电源挡板装上去，电源锁上4颗螺丝就可以了。现
现在来安装机械硬盘，锁上2颗螺丝就可以了。装上机械硬盘，第2个、第3个、第4个机械硬盘，4个机械全装好了。现在来安装显卡，华硕 ROG 3090猛禽显卡，对准孔位，用力按下去，锁上2颗螺丝固定它。现在来安装三星983的固态，把它装上去，锁上1颗螺丝固定它。把显卡供电插上去，